恁检知嘛？恁检袂听见嘛？耶和华是永远的上帝，伊创造全世界，伊无夜也无先，伊的智慧关深，无通测度，伊赐能力予野生的，伊也加添气力予软正的。少年人也会也会先，勇壮的人也会跋倒。各位兄姐，大家平安，真欢喜咱佫会当来到上帝圣殿，做阵来敬拜。咱即摆要来吟圣诗172首，至尊的主宰上帝是至圣，请起立。请坐，这时请咱大家同心压头来祈祷。万军的耶和华，慈悲疼痛阮的阿爸爸上帝，我要学乐你的圣名，因为你创造宇宙万物，佮赏赐阮丰盛的性命。我要感谢你极大的恩惠，1万人中拣选阮做你的囝儿。世世代代做阮的帮赞，你的圣灵保惠师时常保护照顾阮。这时阮谦卑来到你宝座的面前，亲近你、敬拜你。我们安静阮的心，领受你的真理，体会上帝你的作为，以及你对天要传予阮的信息。亲爱的主耶稣。阮是一罪，竟然会当得到你的疼，
用十字架顶的宝血来洗清阮的罪，用你的圣手安慰阮忧伤的心灵，用你温柔的话语鼓励阮向前的脚步。主啊，你是阮生命的源头，阮的心切切羡慕你的义，阮的目睭仰望你的慈爱。当阮面对困境，看无头前的路，软弱失志的时，请你怜悯扶持阮；当阮拄着贪婪迷惑滑倒的时，请你教示阮，拯救阮。主耶稣，恳求你为阮做清洁的心，赦免阮所犯一切罪过，医好阮囊肿的病，互阮重新得到气力，学习你的行道。主啊，阮有时离开你真远，但阮要倒转来，诚心悔改。阮无得夸口一切，只有夸口主十字架顶无比的疼。恳求你，互阮的嘴讲智慧的话，阮的心思想通达的道理。这时也请你的圣灵感动阮，充满阮，互阮会当做一个诚实的基督徒，有公义甲正直的心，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忍耐，凡事勿忘，欢喜行踏主的真理来延光主的性命。阮的教会是下2个礼拜要改选新的长执，愿主带领祝福阮选出真心的道目，有对天顶降落来灵命甲智慧，尊主最大，为主做工无野线，为着宣传主的福音来调磨，互3年教会是台北地区最光最严，成做社会的出头鸟。恳求主继续扩展阮的境界，也想使阮紧紧找到一位新的主任牧师来引带阮的牧长，有宣教牧养的异象，互咱的教会气骨换新，同心合一，伫主的听内，万事互相效力，互听主的人拢得到利益。阮的祈祷无够野。这时，阮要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同心来祈祷。阮日天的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领导，你的旨意行，一杯亲像天。阮的历史今仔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负咱的人，互你带阮入去，救阮脱离海，因有国、关联、延光，拢是你所有。到代代无尽，阿门。主眺望基督，主眺望基督，主眺望基督，咱要来讲读启应文第8篇，是圣诗后壁第11页。请咱掀开圣诗后壁11页启应文第8篇，诗篇27篇。耶和华是我的光，是我的拯救。耶和华是我活命的气力，虽然有军兵扎营要攻击我，虽然兴起刀兵攻击我，有一项事我捌对耶和华求，
就是一世人徛伫耶和华的厝，因为患难的日，伊要暗中保护我，将我装至伊布边隐密的所在。当我的头壳得到热气，我要伫伊的布边欢欢喜喜的坐。耶和华，我出声求救的时，求你听。你捌讲，你着hình无见我的面。毋通对我阴你的面。你平素是做我的帮站。因为父母离开我，耶和华求你用你的道路指示我。这是咱过来吟圣诗来回应上帝的听。圣诗14首，拿录直直咧走。圣诗14首。谢谢。今日是妇女合唱团36周年庆祝的礼拜，因要甲咱献诗献2首诗，天父要为生盼望神要被尊崇。
真感谢妇女合唱团用遐水的诗歌来引带咱来敬拜，愿荣光拢归伫上帝。这时咱要来讲读上帝话，请咱掀开圣经第86页出埃及记14章14节。出埃及记14章14节。第86页，上帝要为恁来交战，恁爱进定。今仔日真欢喜，咱新方新勇牧师他是负责幼稚园的牧师咱上少年的拄则出炉的少年的牧师方新勇牧师今仔日要来为咱传讲上帝的信息，伊的题目就是真正体会上帝的作为。兄弟大家平安。牧师的名真正足歹读，台语叫做雄鹰，听敢足歹的。对，平常时若叫新勇牧师嘛会使，叫本牧师嘛会使。感谢主会当伫遮来做来分享，伫分享的大心，咱先三角来祈祷。天父主上帝，阮感谢你的恩典，互阮早起时伫你的面前来服侍你，嘛爱听你的话语，诚做阮性命的气力。恳求主来帮助，甲阮三角伫地，会当互阮的心安静，将你的话语会当吞入到阮的腹肚内，互阮的心情肉体拢得到欢喜平安。主，阮感谢你，阮来做祈祷，奉靠主的所有名来求，阿们。大先要来讲到出埃及这件代志出埃及这段故事，相信足侪人拢知影这段历史的故事、历史的事件。唔知影讲这对大家来讲有甚物款的启示，也有甚物款的意义。出埃及是敢是大家对自细汉的时阵听到大汉的一个故事其实讲有人透过一部电影，还是一幅图来看到这个对出埃及的这个印象。这个印象可能是对人所传达的，也
是讲应该爱对一个信心来传达，这个对基督的信吗？是直接对信心启示的经文所带来的认捌吗？这是真做一个基督信徒的每一个人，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影响。这个永远的活命、永远的性命，是需要透过咱家己甲上帝直接来相拄，只有伫基督耶稣最头的教会中，咱才会当有这个确信，咱有得到这个愿望。我出来举一个例，可能足侪人会知影，有一个真有名的电影，甲出埃及记有关系，但是毋是较新的迄部，就是用漫画落去画哦，不是动画卡通的那个埃及王子，毋是迄个，是伫1960年代有一个歌手足有名，叫做 Andy Williams， 毋知我敢有人有听过伊的歌无？吼，伊唱一首歌叫做 This Land Is Mine， 吼，这个土地是我的。若讲无听过这首歌，嘛应该有听过另外一首叫做 Moon River， 吼，月河，吼，可能有真侪人拢听到这真浪漫抒情的这个歌吼。我所要讲到的这首歌 This Land Is Mine， 这首歌是一个长辈甲我来分享的，吼，伊真爱听音乐，有当阵就甲我分享这。伊讲这首歌甲当时这部电影就叫做《出埃及记》，吼，真好。互人鼓励，互人一个激励，吼，足侪人是受到影响。我要用台语来小可来翻译这个歌词吼。我来唱小段，第一段叫做 This land is mine, God gave this land to me。我有听到有人在唱。所以这首是我这首歌可能足侪人有听过吼。我是迄当阵我的长辈甲我分享的时候，我是头一摆听到，因为这个年代都我还没出世。但是这首诗歌真正非常的壮丽澎湃吼，伫歌的一开始的时阵非常的好听。伊的歌词写讲，这是我的土地，因为上帝将这片土地赐予我，一个勇敢、国老的土地。当日头显露伫伊的山河甲平原，互我看到这片我的子孙会当自由来去的这片土地。所以上帝牵我的手，陪伴我踏过这片美丽的土地。虽然我只是非常渺小的人类，但是只要你伫我的身躯边，因为你的帮衬，我就知我的刚强。假使需要来征战，我一定会征战，因为这片土地要成做我的家园，我要将这个家园，我要为伊来打拼，征战到死。这个歌词伊所提到的，伊咧唱起来是足有决心的。吼，若是有听过人，无听过人会当去搜寻看卖吼 ，YouTube 顶面真侪这个 Andy Williams 所唱的这个歌曲。真正是足有决心的，因为伊清知讲上帝要予伊这片土地，吼，这是一个决心，是一个确定的代志。但是等转来到今仔日的经文，吼，咱看这篇圣经节，特别是今仔日的这段细段的经文，这段现代中文译本是安尼讲，我用华语来讲，上帝要为你们征战，你们只要镇定，你们只要镇定。所以，看到经文讲，主角是什么人？上帝，对无？主角应该是上帝。以色列人所要做的，经文写讲，只要，只要做，也就是讲，什么你拢莫做，只有安怎爱心爱定定，你爱非常的安静定定，莫出声。和合本的经文讲，耶和华必为你们征战，你们只管缄默。不要作声。白话字的圣经讲，耶和华要替恁交战，恁爱点点静静。咱真清楚，这个主角是耶和华，
以色列人伫边应该是静静，无应该出声。真正行动的其实是耶和华上帝。但是亲像咱头拄所听的、所看的迄首诗歌，头拄讲的这首歌叫做《This Land Is Mine》。这首歌在讲到迄种情感的时阵，敢若主角毋是上帝呢？因为歌词内面足侪安怎？这是我的，这是我的，是我足侪安怎？这是伊的心情，但是主角敢若毋是上帝。所以上帝伫这首歌内面，敢若亲像一个倒骹手的人那定，伊是倒骹手，伊毋是主要的，路敢若拢毋是开的。所以假使咱若无详细来看圣经的时阵，魔鬼有当阵都亲像安尼，伊会披一领真水的外衫，代表这个美丽的境地。纵观的中面，可能阁有一寡无共款的情感，喜怒哀乐，做侪无共款的情感。这物件就会慢慢、渐渐将人带离开上帝，互咱掠咱家己人做主。加是大声来喊讲，耶稣基督是主上帝有我的主权，但是这是用话的。伫实际的生活的层面，可能是常常会将上帝放伫个第二位、第三位，甚至毋知影放伫倒位。只有伫痛苦、艰苦、有需要的时阵，特别是你若感冒，鼻水流两条的时阵，你就特别想讲上帝拜托你来医治我，也是拄着一个款的艰苦的时阵，你才会去想着讲我要甲主讲。甚至是安怎有欢喜的代志的时阵，充满懊恼、感激的时阵，才会将耶稣基督、上帝、甲圣神称做你的主。但是别像是你的无用的生活顶面，耶和华敢有做你的主宰吗？亲爱兄弟姊妹，其实这是一件真可怕的代志。这件可怕的代志就是咱无亡民会中咱就中这个魔鬼的计谋。也毋知影讲家己已经成做魔鬼的助手。其实加在咱长老教会应该毋是安尼，因为咱真正清楚上帝有绝对的主权，这是咱的信仰的传统。以及读圣经是信仰甲生活上悬的权威，也阁有一个上重要的、非常重要的是万民该祭司，万民皆祭司。这是咱长老教会信仰的传统，是咱信仰的中心。咱的信仰中心就是独独来荣耀上帝，这是咱一定要做的。所以讲到这，就大心要甲大家分享一件真趣味的代志，叫做食圣经。所以你会当先甲边仔人讲，咱来食圣经。但是唔好即马甲圣经摕起来教这公用的唔好摕起来教。为什么讲爱食圣经呢？其实圣经是什么人的话啊？上帝的话。所以这个上帝的话是要用来塑造基督徒，咱基督圣徒的性命。为什么牧师今仔日爱特别讲基督圣徒？其实咱每一个人，拢是爱称呼叫做基督圣徒，尤其是伫新约，咱伫做册卷内面拢有看到讲，其实使徒称呼遮的人叫做圣徒，毋是基督徒，因为基督徒是外口的人，毋捌上帝的人，得安尼称呼。所以咱在座每一个人即马拢是圣徒，所以你甲隔壁人讲你是圣徒，你是圣徒，你是圣徒。讲到食圣经，就会想着讲，先知耶利米伫耶路撒冷的时阵，阁有以西结伫巴比伦，以及伫圣约中，使徒约翰伫拔摩岛，因拢真清楚去得到一个启示，上帝叫伊爱食册，食遮的册卷。伫启示录中，天顶有一个声对约翰讲，爱将册摕来吞落，然后你的腹肚会感受到苦。但是你的嘴爱感受到亲像蜜同款的甘甜，
这是伫启示录第10章的第9节到第10节的所在。意思是讲，咱爱将圣经规本吞落，用这个形容讲爱吞落，一甲安食一罐，互册中每一个字拢会当伫咱的生命内面去做工，互咱的心心灵拢会当得到健康，得到圣洁，会当满有活力。所以上帝话真正是爱真细腻来甲伊食落，步步慢慢食落，毋是只有对耳孔入面因为通常咱拢讲左耳进右耳出，常常咱有即种感受着，敢若入面无进到咱的心内是爱对你的喙进入到你的身躯内面，互你的身躯的每一个部分拢吸收入去，每一个细胞拢会当感受着上帝的话语。所以，互三位一体的上帝伫咱的生命中，会当有一个真实的交流，互规本圣经的启示会当伫咱的目前来显现。所以，上帝亲嘴对咱讲话，伊嘛启示伊家己，对遮来建立着圣经的权威。咱领受上帝的话，生命会当得到塑造。无说是初代的基督徒，初代的基督信徒，本来是应该是不配的我，会当受到上帝的拣选，受洗来进入到上帝耶稣基督的这个大家庭内面。其实甲在座的每一个人同款，拢真做信徒。我已经甲耶稣基督来同死同活，所以我需要伫基督内面爱有成长。圣经就是真做我生命的美牛，信心就真做我行天路的一个引导者。咱都真清楚，囡仔出世的时阵爱食什么？食米，对无？毋是食生蚝啦，袂当讲无食物件嘛。所以圣经嘛，亲像咱的新的生命需要的迄个米牛共款。所以咱囡仔食米食米若食无饱爱食啥？食副食品，搁较大汉以后安怎？爱食饭，食大人的食米。所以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嘛共款，每一个阶段爱去食无共款的即个灵命，会当互咱的生命哪有深度。所以吞食圣经，毋是讲你一句一句去紧讲，你要食倒一句。有的人紧食讲，这红菜头我无爱食，这青椒我无爱食，我无爱食，拢安那，去掉。圣经咱嘛是共款，咱毋通去甲伊紧食，应该爱对全部的部分来看，上帝到底要传达的是什么意思？无就会亲像一寡励志佳言，也是讲有名的人讲的话，比如讲郭台铭，伊讲什么，没有30K， 没有多少，就怎么样，等加的话语，这是一个名言啦，但是毋是安怎？毋是圣经所启示重要的话语所以不只是只有一段经文是爱对上下文来看规段的圣经节。所以规本册摕去吞食，透过规本的册卷，你才会当清楚讲，这个时间甲这个空间的特殊的条件下面，上帝带领以及人的回应，这是非常重要的代志。所以食圣经就亲像咱人在食饭共款是你每一天都爱食饭嘛，咱每一天讲照3顿还是2顿在食饭嘛，无可能讲我今仔日主日来我食一顿就当几礼拜，安尼会怎？咱的灵性会怎？巴肚枵，咱的灵性会巴肚枵。所以每一天在食圣经的时阵，你在看圣经，你在读圣经的时阵，这个信心的引带就会安怎增加，会互你对伫你的灵性的敏感度会增加。所以有当阵人会想讲，我常常咧祈祷，我毋知影讲上帝到底要安怎来引带我无了解。其实引带拢伫倒位伫圣经内面，因为上帝拢有伊的启示啊。所以这话语食入去咱的心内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咱祈祷毋通去只有感受到一个感动，其实迄个感动出是因为你的心内已经有上帝的话加做你的启示，所以当你祈祷的时阵，才会有上帝的话语对你的心内出来，加做你的引带甲帮助。所以这个成长伫每一个时间，甚至是每一个领域内面，
咱会讲每一个领域，因为咱每一个人的才能拢无共款，咱有的人咧做工课，有的人是学生，有的人是阿公阿嬷咧带囡仔，带孙，无共款的领域内面，但是遮的领域内面拢充满着上帝的应许甲祝福，所以这种成长就是伫以弗所书内面所讲的，得着基督的充满来成长一半。华语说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伫基督内面的一种重大，所以咱真正爱转来到圣经内面哦，圣经毋单用看的，也是用听的内底，安怎爱食入去内面，而且更较重要的是，咱毋好成做经文的主人。有的人可能会感受到一种感觉，讲好，隔壁的阿三的规工拢用圣经甲我刻到，拢用圣经安怎甲我骂，甲我安怎。咱毋好成做安怎，成做圣经的主人。是圣经是咱的主人，上帝话是咱的主人。甲隔壁人讲，上帝是咱的主人。所以这是今仔日第一个提醒，是爱读圣经，而且爱互圣经的经文、上帝话语成做咱的生命的主人。所以，佫讲到出埃及的时阵，出埃及记总共有40章。那使讲用地理来分，会当分做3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以色列人伫埃及，第二个部分以色列人伫旷野的内面，第三个部分以色列人伫西奈。那讲内容来讲，会当分做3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上帝拯救以色列人脱离埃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上帝赐予以色列人伊的律法。第三个部分是上帝命令以色列人爱建造会幕，这是伫上后面25章到第40章的部分。所以整体来讲，咱今仔日所看到的经文是以色列人拄经过上帝有10届非常特别的行动。什么行动呢？就是伫埃及地有10个灾厄，真大真恐怖的灾厄。所以总算埃及法老王会当同意即群敢若亲像瘟疫，很像瘟疫的遐一群奴隶爱离开埃及，叫因紧走，毋好搁留。即群带着埃及人甲因所摕遮的金文财宝甲衫的遮以色列人，经文讲上帝是互遮的人拢尊敬遮以色列人，尊敬因的囝子民，所以因要摕啥物就拢总互伊摕去。所以以色列人就带着遮的财物紧紧来离开埃及。但是到第13章17节经文有提到讲，埃及王到放以色列人走的时阵，上帝无带因行上近的路。经文记载讲，上帝讲毋好行非利士海边迄条近的路，因为上帝讲，我惊我的子民拄着战事的时阵，拄着挑战时阵安怎会后悔，会后悔，就会安怎活转身转去到埃及。所以上帝伊是非常清楚知影讲，遮的人拄离开埃及的时阵离开这个奴隶的身份的时阵，实际上因会拄着什么款的状况。所以爱完全对奴隶的部分偷放到底，爱有信心的养成搁到底有完全的信心，这是一个过程咱伫出埃及记内面都会看到这款的阶段。所以咱人若无去注意到的时阵，咱拄着挑战就安怎就会丢转去就安怎转去到咱所感觉迄个真安稳的所在，这是一种习惯。咱华语讲是舒适圈，就是一个真舒适的所在。但是这个舒适的壳仔真正会当互你舒适甲安全吗？咱看到经文就知，因遮的人伫埃及的时阵，其实是受苦搁受难。所以因嘛求叫上帝讲爱救因出去。所以咱每一个人拢非常清楚知影讲，咱家己是受创造的，咱无家己的主管咱才会当互耶稣基督来成做咱生命的主宰因为侪人即摆拢安怎，拢互别个物件成做伊的主人比如讲，咱在座应该足侪人拢有感受到讲，我常常被工作绑架咱常常迄工课绑起来。互工课成做咱的主人。
即马嘛有侪，比如讲社会权势，有人要摕到权，摕到势，有人要摕到金钱，因拢去有遮个物件来捆绑。有个人是介意讲去控制别人，掠遮个代志来做伊个主，控制别人个代志。举一个是亲像最近，无论是细囝，无论是青少年，无论是大人，也是小可有年岁人，可能手中你拢有智慧型手机，咱拢有有电脑，侪人是倒手是电脑，正手是智慧型手机，足侪人有即种状况遮个人有侪是当遮个物件摕起来的时阵，伊就感觉安怎无聊，甚至安怎感觉不安。我头拄仔第二场的时阵，我有偷偷问大家我讲，请大家回答一个问题你若准讲有你偷偷甲你的镜头安怎举起来一下，无免互别人看到所以我嘛要来问大家一个若准讲今仔日你出门的时阵无带手机你会感觉足惊的，你会有焦虑的 anxiety 的，会当偷偷将你的镜头举起来，家己反省一下，敢有？无说有试过讲，我出去耍的时阵，完全拢无甲我的手机插伫个身躯边，因为我有一阵我足惊的讲会漏接电话，为虾米有当阵爱处理一寡临时的代志，伫安养中心的时阵，所以，但是我若离开遮个手机的时阵，我反倒安怎？我甲家己讲，安尼嘛轻松啊。其实我应该休困时阵爱休困。讲一个趣味就是，较早进前无手机的时阵，电话嘛无啥通的时阵，要小等嘛是去大树下啊，对无？迄种古早时代谈恋爱的时阵，要小等的时阵，去倒位？去大树下面，对无？嘛是安怎？嘛是等有人啊，对无？等无人就唔知。但是至少讲，伫遮个物件拢无的时代，其实人嘛是游玩活的所以咱唔好叫遮个代志来捆绑，来真做努力所以每一个人，咱每一个人爱出爱入这个过程是必须要来经过每一个人拢应该爱经过。所以伫旧约的时代到伫新约时代，咱规个过程拢有一个出爱入的这个过程所以无论是个人还是到伫国家拢需要出爱入的这个过程所以今仔日的经文会当讲是遮个第二个阶段的第一个开始伫这个阶段内面，上帝接着10个在下来打击遮个埃及人，嘛对摩西甲亚伦还有以色列人做初期的遮个建造起造，迄种感受到真侪信徒是感受到讲我拄洗礼的时阵，我的心安怎心关上任3把火，迄种感觉就是我足欢喜的，所以你做热心，非常的热心，非常的热心安怎去做这服侍，还是参加活动。但是久以后离开埃及地以后，有的人就感觉安怎代志应该已经行到遮都会使我已经真做基督徒，我有摕到天堂的门票，会当入去我煞袂记讲迄个起初的疼心甲信心的部分。所以这个经文后壁所显现的是讲，因遮的人还未脱离这个阶段，伊还未脱离这个阶段。大家真欢喜因为历史的时阵，上帝是行伫因的头前有分条咧指示伊的方向；迷失的时阵，上帝行伫头前，嘛共款有火条来成做因的照光。今仔日的经文算是第一阶段的最后一步，所以过红海以后，才是一个出埃及的第二个阶段所以这群拄脱离埃及的遮个以色列人，因面对遮个埃及的边军、埃及的战车、战马，经文讲因非常的惊吓，看下就足惊的，所以就开始咧嗷叫。因虽然讲真清楚知影讲是上帝有一个人叫摩西，伊讲上帝伫头前有咧引带因的路来行嘛，真正有看到分条火条咧引带，但是因求叫哀叫的对象却是摩西，因是用一种埋怨、放弃家己的迄种心态来求救。咱会当来模拟一下，来试看卖迄种感觉。牧师来讲看卖。即摆为什么要来到遮？咱为什么要离开？
你看你做啥物代志，我毋是叫你莫管吗？你看我即摆当遮后壁有人咧追杀阮，啊头前咧海免我行。哎哟，安尼咱规日转去埃及做奴隶就好啊，因为做奴隶总比死伫旷野较好。哇，最后一句话真正足严重，伊讲做奴隶比死伫旷野较好。咱会当来想看觅，咱无摕手机啊，敢会比死伫旷野较好吗？哦，咱会当将做即种代志。用这句话来想看嘛，咱家己敢有捡食的物件来捆绑，甚至是比死伫旷野这件代志搁较严重，咱会当来思想看觅。所以，遮的以色列人真正是甲上帝起配面啊，真正足歹吼，讲一大堆理由借口。咱即摆看咱家己的国家，无论是执政的还是百姓，其实嘛真少人会当对出埃及的这个过程来看待咱的国家。那百姓是安尼，那摩西呢？摩西伊头拄仔讲即句话，14节即句话讲了真对啊，真好啊！上帝要救恁啊，你只要点点莫出声，看上帝安怎做就好啊。这是摩西对因讲的。但是摩西伊讲即句话的时阵，其实伊已经袂记知伊家己是甚物款的状况，伊无清楚伊甲上帝是甚物款的关系哦。为虾米要安尼讲的？若是有圣经的人会当看后壁的15节的部分，上帝是安怎甲伊回应的？上帝讲：写书求我，你安怎要求我？你即马哪会要甲我求救咧？就甲以色列族讲，起心莫得言前啊。然后伊讲，我行安尼，就埃及人会知影我是耶和华。摩西讲安慰人的话煞安怎？上帝甲伊骂，来即边讲你安怎叫？莫叫我，毋是甲你讲啊，你就起心莫言前紧行啦。叫你安怎紧行？因为行安尼，埃及人就知影伊是耶和华。所以摩西对即群以色列人，伊的感受是讲，我一定爱互伊安慰，爱互因知影讲，耶和华要引带因的路。因为即群以色列人，因做奴隶做伤久啊，伊根本毋知影讲啥物是耶和华的引带。所以摩西伫做这个动作的时阵，伊袂记一件真重要的代志是，毋是干那伊咧带路那边，是上帝伫头前在开路，所以。耶和华已经讲，你着行，你着毋好安怎，一直在遐咧停落来啊，安慰因啊，咧甲伊安打，要创啥？其实上帝已经讲话啊，讲你紧行，我伫头前咧为你开路。所以，毋若是百姓叫遮个军兵行到袂记你上帝吼，和摩西拢摸袂清楚家己甲上帝的关系。其实因唯一要做的代志就是来对上帝来行吼。所以，亲爱兄弟姊妹，毋茫咱拢会当真清楚知影讲，咱只有一位大牧者，上帝呼召咱每一个信徒伫无共款的领域内面来成长。互咱的教会，毋若只是有教会、有大楼、有安养中心、有幼稚园，甚至到伫每一个家庭，咱每一个家庭，到伫咱做工课也是咱读册的所在，做环境内面，咱拢爱做伙伫耶稣基督的带领内面来同行这条天路，爱学习用耶稣基督牺牲的疼来彼此相疼。所以出埃及是每一位信徒拢需要来经过的，因为无人毋茫中看，无人讲毋茫讲看会到天国，但是煞要死伫旷野，这是咱无愿意去看到的。所以伫这个10月，咱讲国庆的这个日子，这个月份内面，咱的国家煞有侪的灾难，侪的苦难。无论是政治方面，无论是社会方面，拢有侪拢需要咱去关心来带导的。伫这个混乱的时阵，毋茫用信心会当带领咱每一个人做伙来对出埃及记来学习生命的功课。毋茫咱要做伙来食圣经，将这个话食入去你的心内，成做你的快乐，成做你的帮助。这是每一位信徒都应该爱做的代志。咱的教会。其实有开足侪装备的课程，
也是有做小组祈祷会的部分，所以真欢迎大家来参加。毋茫讲，等下礼拜三的时阵，你就会去想看卖讲，我会当伫什么时间来参加遮的训练甲造球，因为这对你的性命绝对有帮助。毋茫大家拢会当来参加。所以分条甲火条遮的物件，拢是伫生长这个过程中的阶段啊定。所以毋茫咱伫东行天路的这个过程，咱拢清楚讲，耶稣基督是主。毋干那只是头脑想想的，也是嘴讲的那定。耶稣基督是活伫咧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的每一个时刻、每一个领域，嘛包括咱的国家、咱的家庭。咱做伙来祈祷。听阮的上帝，求你帮助阮，互阮完全尊你做大，互阮的性命的主权在伫你。嘛求你使阮谦卑学习的心，指示阮头前的路途，引带阮来经历着这个出埃及的过程，来得到永远的性命、永远的愿望甲福气。嘛求你怜悯台湾即摆的现况，求你赦免阮自尊自大的罪，嘛互台湾会当行往上帝的公义，有平安、有欢喜，伫每一个百姓的心内，伫因的家庭。阮恳求上帝来听阮的祈祷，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真感谢本牧师为圣经带予咱真好的信息，互咱伫生活中爱反省，咱毋是礼拜主日来敬拜上帝，咱是教会是周间有足多的活动，尽量大家会当来参加。这时咱要来念圣诗348首，我徛伫主的厅堂，请咱起立来念。耶和
请这即时要来奉。请咱起立，放心来做奉献祈祷。慈悲听重的天父，阮感谢你，赏赐阮有丰盛的性命，阮的所有的健康、财富、阮的才能，拢是你所赏赐的。阮今仔日诚心奉献淡薄来做你圣工的路用，请你感纳，阮安尼感恩祈祷，奉主耶稣的圣名，阿门。请者要来报告小会广告，是后礼拜下2礼拜有中级的改选，请袂当来一定爱办公室来请假拜六以前爱请假，是10月20甲10月27这2场的礼拜第2场交第3场。合并是10点举行不是10点半，所以后礼拜时间是10点请大家唔通袂记。其他各场礼拜照常举行。本周特别时间头一项就是本周日是妇女合唱团成立36周年庆祝礼拜真感谢因过去。这36年来实在是无简单，安尼大家来拍拍我，甲因鼓励一下。感谢因为主所做工因全安尼每礼拜安尼足认真来练歌今仔日唱落实在真好具体的关怀因为时间的关系请大家看有5项的具体关怀另外就是第6夜本主日礼拜四有敬老的主餐，所以本会会籍有一本会满65岁以上的会友，礼拜后请到立宴会馆来主餐这是重阳节敬老聚餐，
请所有的咱的会友满65岁，礼拜煞做一个到立院会馆遐来主餐。今仔日另外就是家己团契是明仔后礼拜2月10月21甲22有国际团契要去花莲2日游请迄个也未报名的较紧甲会长报名今仔日报告到这其他的部分请咱大家家己看这时咱要请方牧师来牧养的带导，交欢迎来宾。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好，咱来介绍新朋友。好，首先嘛要来先欢迎咱的乐团的团员爸爸妈妈还是亲人。像说，如果你是我们管弦乐团的爸爸妈妈或是亲友请你们可以起立，让我们所有的弟兄姐妹来欢迎你们。感谢因真水的遮的服侍那落来是对夫妇宋同涛弟兄夫妇是弟弟。